一只叫奥斯卡的狗狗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一直疯狂的咳嗽，而且显得特别虚弱，无精打采。但是，一到户外就一切正常。主人带它去医院检查，却查不出什么原因。主人很心疼，把家里打扫得干干净净的，但无济于事。只有到了户外，奥斯卡才活蹦乱跳的。主人请来宠物专家，一下子看穿了一切。这是奥斯卡为了骗主人出去玩上演的戏码。上一秒还在咳嗽的它，一到门口就活蹦乱跳。主人一返回，奥斯卡又故技重施，搞得主人是哭笑不得。奥斯卡，你真的不考虑一下去竞争一下奥斯卡吗？